欢迎进来的朋友们啊！今天给大家讲一下的保养启动机。有很多司机呀，启动机有异响了，到修配厂会告诉你是启动机内部烧烫了，需要更换启动机。今天呢，给你们拆开一个启动机看一看啊，怎么处理异响。这个呢，就是启动的过程当中，启动机的噪音特别大。首先把启动机的后盖拿下来，后盖里面就是装的碳刷。首先检查碳刷有没有磨短啊，有磨短了呢，就会造成啥毛病呢？有的时候打车没有启动，敲着启动机它又来了。正常碳刷要是磨短的情况下，更换一副碳刷也就几块钱，自己可以买那种单独的碳刷给它焊上就可以了啊。这个碳刷没有问题。完事呢，转子也没有问题。检查转子后面的铜套，后面的铜套是非常好的。这个呢就是减速机构，因为现在的启动机都是减速的启动机。减速的启动机里面的油没有了啊，已经干了。完事呢，减速启动机前面的铜套坏了，拿铜套很简单，拿个丝锥往里拧就可以了啊。拧下来以后，按照原有的尺寸测量好，重新车一个铜套放里就可以了。回来呢，先把里面的各个部件都清洗干净以后，重新打上黄油，进行组装就可以了。修好了以后，跟新的启动机是一模一样的啊，因为里面什么东西都没坏，只是换了2个铜套。喜欢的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，每天给大家更新有关汽车方面的小知识。